1分钟教会你微波炉所有的维修方法。微波炉开机就炸保险，你就更换这个电容就好了。微波炉不通电，你就更换主板上这颗保护电阻电源管理芯片就好了。要是微波炉开机之后风扇有转，变压器不启动，你就更换主板上面这2个继电器就好了。微波炉开机之后噪音特别大，更换这颗高压2极管就好了。微波炉不加热，直接更换磁控管就好了。